好，我们先介绍五行相生相克。什么叫做相生？什么叫做相克？生就是什么？你付出，或者你被人家付出给你，叫做相生。什么叫做相克？你占有，你拥有，或者你被人家拥有，叫做相克。克不见得是坏，生也不见得是好，它只是指说彼此两个元素之间的互动关系、互动的情况。有时候克是好的，有时候生是坏的，不一定。好，还有一个叫做比合。比合就是指说两个东西是一样的，两个元素是一样的，所以相同，所以加起来会有什么加总作用？可是也会有什么竞争效果？因为你们会竞争同一个区块。好，就像生物学的生态学一样，你在生物链的哪个位置，你今天属人，你就会竞争所有属人的资源；你今天属猴子，就会竞争所有属猴子的资源。猴子不要你人的资源，人也不见得会要你猴子的资源。因为这就是比肩阶层的奥义，也就是说，你在这个生态系的哪一块，你就是得跟他竞争资源。所以比合的问题有竞争，可是有没有合作？有，两个同时合作，但是终归是什么？竞争。好，以后再讲，这一节可以用生物学解释。金生水，金为什么生水？在古代来说，他们是认为说金属，你不管是铜、汞、银、铂、金，什么金属，加热之后融化都会变成水。可是这只是表面性的讲法，实际性是有另外一个讲法。金是指说所有的能量是收敛型的，它往中间收敛，这个叫做金。收敛到最后，它会凝结往下去，变成水，它会变成下降型的能量。这是下降型的。为什么呢？就好像云浮在空中。那个水汽，那个云在空中，它水汽开始凝结，水分子那个开始凝结，因为一个东西，例如灰尘或什么，造成水分子凝结之后变成大滴的水掉下来，它是不是会有先有一个收敛的动作？金就是指收敛的能量，水就是指下降型的能量，能量往下的能量。什么叫做往下？就是往能量的深处走。好。那没有我们真正的风水学没有所谓的上下左右四方，因为全都是一致的。但是我会讲到下降，是能量的关系。好，现在在讲木，木是指这样子，它是指什么？扩散型的能量，能量会扩散，扩散型能量为什么下降型会扩散？下降到了极点，它下降总会有个底嘛，它下降到一个底之后，它会开始生发，开始往上，就所谓的物极必反。水到了极点，开始反，往上涨，所以它是指什么？扩散型的。可是我们中国在讲为什么讲水生木？因为他会认为木头的根本结构就是水嘛。木头的90%都是水啊，90%还算保守，甚至有的是95%。生物学我们有讲到，很多它都是属水，所以水生木并不是土生木哦。土只供给木什么？氮元素，只供给木什么？矿物质，它供给它这些东西，大部分都是由空气的 CO2 跟水供给它 glucose， 供给它葡萄糖。走 TCA 赛风啊，走什么循环，你们都知道了哈。反正 anyway 它是扩散，好，记住扩散型能量。好，在第4个，木为什么生火？人家都说哦，木头这样放下去会生火，其实不是，是扩散到一个程度之后就开始上升，它是指上升型能量。能量会上升啊，扩散，就好像那个空气水蒸气蒸发。蒸发，它那个我们煮开水好了，煮开水，它水温开始慢慢上升，然后水分子间慢慢的密稠度开始减少，它慢慢就会变成蒸汽，它会开始扩散，它会慢慢就变成蒸汽跑掉了。水木生火，它是指上升型能量，这是下降。
好，到了最后火生土，我们中国一般会解释讲什么？火烧完了会变成什么？灰烬。好，我们不管你那个木头，你把它烧完，木生火嘛，木烧完了用火烧完了它就变灰烬，所以火生土。那土其实讲的是什么？是平行交错的能量。一个是内收，一个是平行交错，它指能量是什么？在处于中庸街道，还在盘整，就跟股票它在盘整的时候，我们这样解释哦。好，股票内收开始在什么？股票开始在收停在跌下去的时候，跌到一个程度，跌，它开始跌了，这已经有跌的趋势，开始这是跌，跌到一个程度，可是什么？开始涨，可是开始有涨的趋势哦，景气回温哦，回温之后开始什么？大力的涨，成长期，成长之后什么？平行会保持到一个阶段不动了，然后之后又开始往下，它是一个趋势循环，就像一个人身体会有从基本期我们开始平整，慢慢进入成长期，慢慢进入快速的成长期，进入成熟期，它就是一个这样的趋势 cycle。所以金木水火土相生是指 cycle 的循环。它并不是讲那么多学的事，它是讲能量的变化，只是古人他把它取名成这个。好，都懂了吗？好，同样我们讲，他们研究出，他们发现到相克，只要把它画5毛钱就好。好，金克木，内敛型的能量会打赢扩散型的。这个东西很容易理解，任何东西藏在里面的永远赢过露在外面的，露在外面的会被藏在里面打。人家说深藏不露，所以内敛打扩散，它会打赢。扩散可以打掉平行交错，平行交错在那边整盘不动，但是扩散会把它撑破。你要说金克木，金是斧头，斧头可以含木头嘛？木克土，木本身是木植物，它会把任何土都可以撑破。不管我的木不只说是什么松大木头啊，也不管是藻类啊，不管是鲜苔啊，它可能在初级的地级组织的时候，它会把那个碱死给它分裂啊，都是有木的功劳啊。木它会分泌东西，包括我说霉菌啊，霉菌它虽然不是属于植物科，但是它本身也会分泌东西分解土壤，这都是属木克土。所以在中医常常讲土木不合，也常常讲到木方面是病菌的问题，伤寒杂病论有提到。那这个以后我们再研究，先跳过。好，木克土，土克水，平行交错能量可以抵制下降，下降到一个程度会被平行交错挡住，它不让它下降。所以人家说兵来将挡什么？水来土淹，所以土克制水，它可以挡住这个能量的下降。水克火，下降的能量永远挡住上升。为什么？人始终是堕落的，人喜欢往下堕落，不会喜欢往上。往上是被逼的，有听懂吗？今天有机会给你吃喝玩乐，你就吃喝玩乐。今天假如吃喝玩乐不会变胖，不用保持身材，女生一定拼命吃喝，好不好？大吃大喝，因为吃喝会有副作用，后面有人会变胖，会不好看，所以不美观，所以只好不吃喝。那是因为副作用。好，所以了解这个五行相生相克，有没有记住？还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，没问题啊！继续要开始啊！今天从相生相克中，我们就可以比较出一个原则，大概再讲10分钟吧。我先比较出一个原则。假如今天这是我自己，然后这是我的朋友跟兄弟。我的兄弟跟我同辈同样的人，这就是一群。我们谁生我们？父母或者长辈。他对我们的关系是什么？是生。好，他帮助我们，好传承我们。我们生谁？
子孙，有没有？儿子、女儿，儿子随便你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所生，所以我们对他是付出的，我们对子女是付出不求回报的。关系我看到了，有了。好，朋友、兄弟，我都想要去控制或者占有什么钱，所以这边讲的是财路、钱财、资源。在我们中国武术讲的正偏财，就是所谓的资源。什么样的资源可以控管住、占有它？不管是兄弟、我或朋友，一定是占有这些东西啦。好，那谁占有我们？谁控制？谁克我们？克我们是什么？是我们的什么？长官。长官克我们，对不对？我们的老板、上司，还有什么社会制度、社会的法律。控管我们，还有什么鬼神？无形界的克管我们。你要说人在做天在看，举头三尺有神明，所以无形界在控管你，无形界它可以克你，你不能跟他讲他会对你怎么样。所以这就有主神理论，有什么找主神、找守护神的东西。好，这个理论有没有了解？看出来吗？整体架构。好，我们套路五行哦。今天我们把中间的五行换成是水。请问什么生水？请问水生什么？请问水克什么？请问什么克水？完成了。今天假如我自己属水，这些东西就出来了。假如我变化了呢？我中间不再属水的话呢？那个一传给我上来。今天我中间是金，你讲给大家听来。我是金的话呢，现在今天我自己属金的话呢，那其他怎么样？大家好。如果自己是属金的话，金的话会生水嘛，所以我们的这个下面这个就是要写水，金会生水。然后呢，金呢会克木，所以才是木。那个我们呢，假如我是金的话呢，我会被火克。那最后的话就是土会生金嘛，然后就是这个。你看，好来，你看由陈一传我的徒弟来跟我讲，你看是这样子，金代号的话就变这样子。那假如我中间我不是金呢，我再改了，水晶都讲过了，我讲木。林子源上来，林子源来写，快来，快了出来了，快点啦，快点。好，一样你解释一下。今天我换木的话呢？木生火，然后水生木，然后木克金克。好，完成了。各位，你看，我们是不是只要带入什么就变成什么？是不是没有死板板的？真的学术是火，灵活的。我是什么？周围随我而变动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刚刚讲到了水有讲完了，金有讲完了，木也讲完了，还剩火土。火再用金上来写来。假如我自己是火的话。用这个木生火，
火克水，火克水。不是，这是我说错，不是啊，是这边水克火了，然后火克金。你看我们是不是？你看我们是不是有被代换出来了？有没有？代换出来就是我中间变动，其他跟着变，是不是这个学问是不灵活的？是易经，易经就是什么？不变变易。什么叫做易经？易经是指什么？不易，它有个不变的真理啊，有没有？这个方向是一定的，相生相克的方向是一定的，不易。它有个变异的道理啊。我中间可以代换成不同的东西，结果旁边的东西全部跟你变，是变异。它中间又有个交易的道理啊。这两个东西相关，这些东西有没有相关？有啊。你看金克木，财克这个父母长辈，他们也会有东西啊。所以不易、变异、交易谓之什么？易经。有没有完全清楚啦？是不是？这是真统大道，真有大道才有这种东西，假的都是死板板的，真的灵活变化，千变万化。好，乔力上来写图嘛，图可以写吧，对不对？好，来。我自己是图的话，按火星嘛，然后图自己就是生气，然后图的话呢就是空克，然后我就是阴克。好，你看背得很熟，没有？完全立刻写得出来，资源立刻就换出来了，是不是？金木水火土中间变换，旁边变换，它有不易一定的方向，有变异中间变异，有交易，这些还会再变，互相深刻，完全符合易经。所以没有第二条路了。好，再来喽，开始喽。好，我们先今天解释什么叫做我克我占有的。在中国我们会带入名词，八字带入名词叫什么？正财跟偏财。但是我们不管它是什么财，它就是什么资源。资源就是你所可以控制占有的。我们所拥有的这个书桌，这是我的资源。我们的笔，我们的书没有拿来看是我的，这也是资源，就是你所占有的东西。所以八字财多的人，资源比较多，比较容易取得资源。可是这个资源要怎么取得？要去供给、去占有、去取得，是要主动去取得。好，它的资源。那什么叫做我生的？我生的除了子孙、女儿的话，还包含什么？技术啊，你的科技技术啊，你写的论文文章啊。所以子孙就是讲食神跟三官。我生的就是什么？我生出什么？我可以生出人啊，我可以生出什么技术啊？我可以生出什么生财工具啊？我们人类制造什么钉子、铁锤，为了什么？制造一个东西，这是我生出这个工具。我生这个工具，它是一个工具啊，我生的技术，我研究化学技术，合成什么 polymer， 合成什么风衣，合成什么东西，或者我用物理做什么水晶的那个什么，做那个什么收音机，好，电风扇，你生成的，你用你的技术去做的，你用你的技术做的就会变成什么钱。我今天的做电风扇的这个是我的技术。做出来的成品就是财，所以这个东西是什么？例如说，你看这是属土，这个是属金，这是属水，所以金生什么？水，它生它，有没有？他要想生它，他们两个有什么关系？他们有关系啊，他生它。除了他跟自己有关系，他们彼此间也有关系。好，了解喽，这是。